我们来开始。好可爱哦！做出来的都没这么少。他洗澡了。洗澡了，洗澡。洗尘能洗尘。哦，真的很白哦，好恶心。另类清洗，有点尖诶，有糊味。对啊，我为什么都是尖的？因为你一直在指挥。我们都打上面不打下我们的比较好。为啥上面？为啥上面砍不到？哦，这个很强很强，就是这个护体。那直接把山顶移平哎，嚯！哎，真的。咦，你在洗手？最好啦，你最好可以把山顶移平。根本移不平嘛，还那么斜。